我是黄永昌啊，香港的画家。今天和你们介绍水彩画画人物画的一些步骤啊和方法。那画人物画，首先我们要用很浅的大红色啊和土黄，用很浅的颜色去画脸部。画脸部呢，大多数用清水慢慢烧，慢慢这个。烧一阵清水，然后慢慢把它化开。这个脸部有一点点的桃红色在脸部的这个脸珠旁边啊，然后这个眼睛可以加一点蓝色啊。这个化妆的时候，这个女孩子都喜欢加点蓝的颜色。然后中间色的地方可以加重一点的土黄和。红色啊，大红的颜色。那么这个颜色呢，要小心啊，画了中间色和浅色啊。那么深的颜色尽量不要画，然后嘴唇的颜色迟一点加。现在加的颜色呢，是一点点的加灰色、棕色啊，加淡一点。这个棕色不要加的太深，褐色不要加的太深，淡一点。有点土黄啊，那当这个底色很薄的画完之后，我们要等它干一点，某些地方，例如是眼的高光、眼皮的高光、脸珠的高光，用纸巾擦干净，然后用点清水慢慢的宣化开，要很小心，这个脸部要很淡的颜色啊，然后画完了这个脸部的。颜色之后，等它稍微干一点的时候，再加头发的阴影部分。那记住，阴影不可以加得太深，第二层、第三层才加深一点啊。那这个是宣化的时候加的，宣化半干的时候可以加，潮湿差不多干透的时候就不可以加了，要等它干透才能加啊。那么。现在我们可以看到这个，这个步骤啊，这个步骤呢，就是打一个底色的步骤。这个底色画完之后，我们第一步就已经接近完成了。然后有一些很细节的地方，可以在还没有干透的时候加上去。记住，水分要少了，这个时候加的时候水分要少。那么我们这个你看清楚啊，这是第一步的试画法，把这个脸部的底色画好，然后等它干了之后才能加第二步、第三步。那等它干了之后，我们再画，这个是，我们画另外一部分了。画这个少女，另外一个少女的帽子，好，她的帽子有一些花，这些花呢都是用干画法去画。它的绿色不要用太纯的绿色，加一点红，绿色加点红，加点蓝，把它变成草绿色啊，那么比较自然的绿。那么这个部分呢是干画法，画完一个部分再画另外一个部分，不能湿的时候画完。那画这个他的衣服的时候，可以先加深一点的颜色，然后用点水把它化开，变成中间的颜色。那这个有点笔触，有点。斑点啊，不用太均匀，画出它质感，衣服的质感，这个羊毛衣的质感。然后现在又画帽子的部分，帽子的部分怎么画呢？可以加一些颜色啊，要小心没有干的地方不要接触到。然后这个是第一层的底色，然后第二层加重线，加点中间的颜色和深色的颜色，慢慢画开。那要当湿的时候把它化开，啊，
当画完第一部分没有什么地方可以画的时候，又可以画第二个其他的地方。现在我们又画另外一个少女的头发部分。头发部分先画，这个棕色啊，可以加丰富一点，加点红，也可以加点土黄，也可以再加一点绿色也行啊，蓝色、绿色都行。这个头发可以丰富了。那记住，脸部和头发交界的地方不可以太深色啊，因为它的如果太深色的话就很像很厚了，这个头发啊要透明，有一两条碎一点的头发遮盖脸部的交界的地方。那头发可以用褐色、土黄还有棕色去加，然后干了一部分再画另外一部分。那这个如果没有干呢，隔开画，就画左边右边隔开画，不要画在一起。那头发呢，大多数是干的时候加上去的啊，湿的时候也可以加，干的时候也可以加，它的这个变化比较多一些。那记住，他的头发和脸部的交界啊，要淡一些，不要太厚，不用太深的颜色啊。然后头发的阴影部分可以加绿色和蓝色都可以，还有很多颜色都可以加上去，只要它的宣化不要太突出就行了。那我们画了一部分，等它干，湿的时候加上一点阴影啊，有些地方要等它干啊，所以这个干和湿的这个调配要特别小心，什么地方要湿的时候画，就是画，最比较柔和的地方用湿的方法画，比较清晰的地方用干画法去画。那现在要加脸部的阴影，脸部的阴影不要加的太深太重，要淡一点，因为他这个人是白皮肤的，整个脸都是很淡。那现在我们看这个脸部还没有浮现出来，等一下加背景它就会浮现出来了。那这个耳朵部分呢，我开始是画的，但是画到最后我觉得不好，我把它这个耳朵给盖住了，盖上。那这个脸部的阴影要特别小心，不可以盖加得太重，重颜色。把整张作品调转来画，为什么这样画呢？第一是可以看我们的缺点，我们有时画的不大合理的时候，一调转看就可以看出。第二是丰富画面的这个笔柱，这个笔的方向不同的时候，这个整个画面就丰富一点了啊。然后，那可以，我一般都喜欢调转来看看自己的缺点，哪些地方画的不足，然后调转来看，哎，这个很多地方都有一些不妥当。然后这个底色是第一层的底色，我们加点蓝色、绿色啊，还有加点红色，玫瑰红，让它宣化，它就会变成深红、深红和深的蓝色了。那当宣化到
比较完整的时候，我们用很干的笔把这个肌肉和背景的边界慢慢去修正啊，要很小心哦，不能过界，不能太多水分，要把它画准确和过渡，有点圆滑的效果。那一些头发可以用干画法加一点点深的颜色，丰富它的质感。那眼眉毛呢，也可以加上去。眼眉毛要顺着眼眉毛生长的方向去画，就是一条条的眼眉毛的这个方向要很细。第二层就用这种方法画，第一层可以用淡一点的颜色打个底色。那这个两位少女加了深色的背景之后，它就会浮现出来了。那明和暗要互相配合，这个少女呢皮肤很白，所以她的背景可以加重一点深一点，这样她的皮肤会更加白。那我们欢迎大家参加我们的水彩画课程。我们的水彩画课程分为国语和广东话，香港朋友可以参加，那么台湾、东南亚其他国家的朋友也可以参加，只要你看到 YouTube 和 Google， 可以进入 YouTube、Google 的话，你就可以来购买我们的课程了。那现在我们再看看这个人物啊，那现在很细节的地方要慢慢的调节啊，不可以心急啊，粗心大意也不行，特别小心这个地方啊。那现在我们勾画一下眼睛的部分，眼睛它的变化是很复杂很多的啊，我们要很细心观察眼睛，还有壁纸的阴影也很多，我们要很细心去观察。那壁纸的阴影不要加得太重颜色，要淡一点，因为它整个肌肉都是很雪白的。我们要细心修改这个少女的脸部的轮廓。那这个底色我还觉得不够深，然后我就把它加深一点啊。那当我们画到底色画完之后，整张画就浮现出来了，这个两个人的眼睛啊慢慢浮现。这个时候我们要很细心去修改，不要粗枝大叶啊，可以拍一下照片或者休息一下，走远一点看看这个效果好不好，好的话再继续画。我们如果一个人在家里画的时候，我们要有冷静期啊，不要一直画下去，要休息几分钟，如果不然的话你就看不出自己的缺点了。其他地方我们慢慢加深的颜色，头发可以加重一些啊。当我们画了很多次的时候，整张画差不多是完成了，但是这个脸部很像阴影还不够，我就用很淡的颜色再加一次阴影。那记住啊，加了阴影之后用清水把边界慢慢拖开。因为这个脸部太过像一种颜色了，太平了，所以加一点颜色。那记住用清水拖开啊，这个边界要拖开了，很淡很淡啊。当我们加了一点点的阴影之后，整张作品就已经接近完成了。
要很小心这个脸部的水啊，不要要画得干净一点，如果不然就不够平均，就很难看了。那当我们画完了整体的那个颜色之后，我们再仔细观察，某些细小的地方可以加重一点，加深一点。那现在衣服的一些细节可以加上去了，然后丰富它画面的效果，啊，有些线条可以粗犷一些，让它这个画面不要太平板，啊。那我们欢迎大家参加我们的课程，欢迎你们订阅我的 YouTube，谢谢大家。